朱家兄弟的友爱，名场面。大哥，你就饶了四哥吧。教授可够狠的呀！夜王是二臣最钟爱的弟弟，长兄若父，二臣对夜王的期望还在陛下之上。都是你最爱吃的菜，小厨房刚做，赶紧吃。怎么了？没胃口？有心事？到底怎么了？快说！你姓朱，我也姓朱，从此之后咱们就是亲兄弟。这话谁说的？你朱四郎就是我的兄弟。从今日起，你编入清军总队。敬畏百户，十二弟进大本行，他比你老，就比你老，他只是比你老。哼，十二弟就交给你了，他逃课以后，我就罚你。四哥，大哥，四哥，老十二我就交给你了，你是我一直在的，若是你把老十二带来，我敢揍你。别慌，殿下，小文一闹着不肯睡，又调皮了是吧？我让四哥陪我。好，你的童年。